兄弟们，马上去修个空调啊！顾客说这空调打开是一点热气没有啊，能不能赶紧给我来解决一下？孟师傅接的电话啊，性别未知啊，等会儿去看了就知道了，是吧？这网友都喜欢咱给女性用户修空调，说好玩儿。你刚才接电话男女的？接电话是女的啊，但来的人我不知道。哦，他不来啊？对。哎天，这头型有点潮流是吧？潮。一点热气都没有吗？现在？我不知道可能他家没热气嘛。啊，你房客不在？行，来开一下吧，开一下看看啥情况。耶，嘴子都没了吗？不对，对，弄跑了。哎，你看这玩意还整口水呢，你这整的一怪。你这个嘴子都被人吓跑了啊？这个被人吓跑了？我不知道哎。这边漏气，蛮漏。我们那不是这肯定崩下来的，不会有人吓。哎，不会。崩都崩掉，崩不下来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哪个人能下这个东西呢？初步判断，啥问题没有啊，就是缺氟啊。这整的等会儿，哎，好啊，平地一楼缺氟利昂 ，OK。而且这种不用查漏，刚才孟师傅已经看过了，就是那个嘴子没了。这活儿好啊，一天干个10个8个也行啊，这是不是？可惜小美女不在啊！刚才小哥已经替你们观察过了，今天让你们失望了啊！那头子你上哪找去？我不知道啊。要不然你加了它还是漏，是吧？我靠！你拿自己的轮胎在这嘴巴，那咱轮胎到时候漏气咋搞呢？哎呦我，你不行，你下别人车呢？那行，做人要有原则。这不行吧？那嘴子小嘞，你怼不上去。我跟你讲。你不行，下旁边的车子，看哪个好车给下。你找个大本。那孟师傅想了个奇招啊，因为他那个是6个的头子，他直接用铜管给它焊起来，哎，焊起来，他等会儿怼上去就 OK。这是没办法的办法。那个嘴子一般不好找，知道吧？你这玩意只能用这个给它焊牢了，等会儿用扳手给它紧上去，实在是没招了。大姐，跟你讲一下啊，这个加充氟。200块钱啊，200的不是80吗？这都啥年代了，这80都没吃饭都吃不起了。他因为你这个你不把它彻底解决，它还是会漏。你假如说我今天给你充80，你明天还得来80，大后天还得80，知道吧？这是一次性解决问题啊。好的，行吧？好，你等一下啊。哎，这好，你看这不就彻底解决问题了吗？彻底解决问题了。哎，对了，只要解决问题就行了。这个呀？不是，不是，989个。慢点啊，这玩意带电操作比较危险。OK。冬天充氟没办法啊，你这个打制热你是充不了的，所以必须要根据魔法手法啊，把外机变成制冷情况才能充进去。倒过来。干几个？20。制热压力20。现在制动阀插上去了啊，看看这个制热压力能不能飙到20。还是不够啊，接着拔，接着加。冬季充氟没有什么上来就给你20、30秒就给你搞定了啊！这有的人说我师傅我在充氟怎么2下就搞定了？没有2下就搞定了啊！冬天充氟确实比较慢啊，这玩意儿因为瓶子的压力它比较低，它不像夏天热，它瓶子压力高，所以充得快，知道吧？行了，可以下来。这超过了这，哇，这热气还得了啊！这都烫脸，哎，就这空调有点脏了，这该洗了这，是吧？效果行吧？行了，非常好啊，非常好，非常满意。好，完美收工啊！这活干的可以，你看这不就搞定了吗？这空调问题解决了啊，就是缺制冷剂，然后少个那个嘴子。那嘴子呢，你也不知道被谁吓走了，反正就是没了，这玩意儿漏氟了。然后顾客呢也是通情达理啊，不过确实啊，有的顾客他会这么讲，我们经常遇到，你这充氟就80，那10年前就80了，这都10年后了，你这还80，哪有那么多80呢？是不是？现在充氟都150起步了，知道吧？你这楼层高，我还得整你点高工费呢。但有的顾客呢，你跟他一讲，他就懂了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